养盆栽睡莲种植方法。先选好睡莲的种子，然后准备好用来种植的花盆，花盆底部潜入泥土，上面灌上清水，将种子浸泡在25度的温水中，每天给它换次水，这样大约两周后就可以发芽。等到植株稳定，可将植株移栽到花盆中，放在阳光好的地方，准备40厘米高、直径40厘米长的花缸容器，在花缸中铺满一层20厘米厚的淤泥土，把睡莲栽种到淤泥中，种植深度大概3厘米左右，并用适当的淤泥把睡莲浸梗储在固定，水位刚好淹没住叶子，使睡莲叶片能浮起来，水温控制在20摄氏度左右。在睡莲生长一个月后，还需要追加肥料一次。